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达呼。今天的影片呢，想要来跟大家一起画 Blackpink Jennie 她在新的 MV 当中 Pink Venom 里面其中一个造型。那这个造型的仿妆呢，其实一开始我是看到她 Instagram 上面 po 了这个妆容，然后我就觉得哇，真的是太适合她，然后就被这个妆容吸引了。所以今天想要来跟大家一起画她的这个造型的妆容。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我想要先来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我的鼻音，然后声音很 man， 是因为我得了 COVID-19， 然后这几天还没有转阴，也还没有恢复声音，所以大家可能要听一下我这个很 man 的嗓音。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那 Jennie 的这个妆容呢，她在 Instagram 上面有发了一部影片，那这一部影片我有试着去截图，但是因为妆容会随着灯光啊、角度的关系，都会有不一样的呈现。那我就以这张照片为主。那底妆的部分呢，其实大家应该看得出来，它并没有强调过多什么要光泽或者是很雾面的妆感都没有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先把底妆上好了。那用到的产品我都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栏，大家可以点开看。那我们就先从它的眉毛开始。那它眉毛其实就是一个很英气的那种眉毛，然后比较强调自然的毛流感，就是有点像野生眉的感觉。所以今天眉毛的部分我就不上什么染眉膏或者其他颜色，因为 Jennie 她这个眉毛也算是黑色的，因为她头发就是偏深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先从眉毛开始。那眉毛部分呢，我要先把可能刚刚上蜜粉或者是粉底有残留的部分先把它刷开。刷开之后呢，我要用 Kate 的这个，它其实是睫毛膏，但是它是很轻盈，然后没有什么纤维的睫毛膏。我要用它来稍微刷一下我的眉毛，就是再让我的眉毛更有分量，然后更去强调眉毛天生的感觉。就是照着你眉毛自然的生长去刷，眉毛刷好的话，就会呈现像这样子的感觉。那如果你本身的眉毛啊是没有什么毛流感的，然后毛可能比较稀疏的话，你可以用那种比较浓密一点的睫毛膏去梳它。OK， 那眉毛的部分这样子，其实那种毛流感就有更加深、更明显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到眼妆的部分。那眼影盘的话，今天我会用2盘来搞定。其实一般我都会想要希望可以1盘搞定，但是因为我手边没有那种冷色调的眼影，所以今天要用2盘搞定。那用到一盘是 Too Faced 的这一盘，跟橘朵的这个奇奇蒂蒂盘。我觉得眼影的部分是 Jennie 这个妆容还蛮大一个重点，因为其实你们可以看 Jennie 她的这个妆容，她并没有特别强调睫毛膏，所以眼影我觉得是一个还蛮大的重点。然后它这个眼影其实有一点点烟熏感，然后还蛮重的。我要先用 Too Faced 的这个白色打底，就是稍微让眼皮的颜色一致就好了。下眼皮也要带到。接下来呢，再换橘朵的这个奇奇蒂蒂盘，然后一样用刚刚这个打底刷沾这个颜色。我们这个颜色就是少量多次的去叠加，不然就是怕一次会太重。然后这个打底色我会晕的开一点点，然后这边也会带到一点。因为其实你们仔细看 Jennie 她的这个妆容的话，你会发现她的这边其实也有上到一点颜色，我会带到这边。下眼皮的话，就用余粉这样子清扫，这样子去带到下眼皮的部分，卧蚕这边也会稍微有点蓬起来的感觉。接下来呢，拿回 Too Faced 的这一盘，然后用这个最深色去加在眼皮的折线内，但是因为这个颜色非常非常显色，所以一样就是少量的去叠，尽量画在靠双眼皮一点点，然后再慢慢的去晕它，大概就是有点像这样子，不要晕出去超过双眼皮太多。这样两边上眼皮都上好之后呢，我们用刚刚的同一把刷子，用它的余粉下眼皮这边啊，由前往后带，就是要有一点点像这样子的感觉。然后因为这边它有打亮，所以这边我就是稍微带过，然后比较加强在眼头的部分跟眼尾。
前后都加深完成之后呢，我会拿回刚刚橘朵这一盘，然后一样用同一个颜色，然后拿这种眼线刷去沾它。我要画在下眼睑这个有点留白的部分，就有点像是画在睫毛根部。大家看一下这只眼睛跟这只眼睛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画眼线的部分。那眼线的部分，它这个妆容其实没有特别强调怎么样的眼线，所以我就是把我的内眼线补起来，然后稍微拉一点点外眼线就好。因为大家其实看他眼睛的话，其实可以看得出来他的内眼线是有的，所以内眼线我觉得还蛮重要。我现在两只眼睛的眼线都画好，大家应该可以看得出来。我觉得有没有画眼线真的差蛮多的，就是眼睛的那个有神的程度。然后外眼线的话，其实我就是拉一咪咪而已。接下来呢，就是睫毛部分。那大家其实看 Jennie 的这个妆容，应该有看出来，她的那个睫毛部分真的不像现在女团还蛮强调的那种太阳花睫毛啊，或者是仙子毛的感觉。她的睫毛几乎没有什么存在感，所以今天的睫毛的话，我打算就是稍微轻轻的夹一下睫毛，然后不要让它太翘，但是至少不要遮到我的眼睛，然后再刷一个睫毛膏，这样就好了。轻轻的夹个睫毛，很轻很轻的夹，就是稍微让它不要那么垂，但是也不要到翘。然后我要再刷一个睫毛膏，睫毛刷一刷，大概就是这样子，还是有差啦，还是有差。然后沾到下眼皮，这个等一下我再处理一下。那眼妆的部分呢，我们就剩最后一个步骤，我要来打亮，用 ZA 的这个潮色微醺腮红1号。因为眼妆的部分它并没有那种亮片感，所以我用打亮来代替。然后眼下这边刚刚有一点留白的部分，也把它打起来，有点像是这种感觉。那眼妆的部分呢，我们就完成了。再来，我们要点它眼睛跟眉毛中间的那一颗痣，像这样。接下来呢，我要来修容。那我要先来修我的这个人中的部分，因为 Jennie 她的人中还蛮深的，但你们看我就是没有什么人中，所以我要先来修一下人中，沾这个颜色，靠近嘴唇这边点一点。然后靠近鼻子这边，这样点一点。这边我可以再加深一点，因为我好像真的没有什么人中哎。我是画了这个仿妆之后才发现，我好像没有什么人中，有那个人中的感觉吼。接下来呢，我要用 Roman 的这个眼线笔。那这个眼线笔它是7号，但是它不是深色，它是有点像这样子。就它是浅色的，所以你可以用来提亮你想要提亮的位置。你可能法令纹的地方有凹陷啊，或者是像我这边没有蓬起来，那我就要画在这2条的位置。然后刚刚那个人中的感觉跟一开始原本没有画的时候，我觉得其实是有差蛮多的。这个颜色你要用来提亮你的卧蚕也都可以，这个我自己觉得还蛮好用的，然后价钱好像也没有到很贵，好像就100多块吧，大家可以上虾皮找一下。再来呢，我要来修鼻子的部分。那鼻子的部分，Jennie的鼻子真的太挺了，我真的没有办法，我就尽力而为，好吗？它这个山根的部分实在是超级挺。因为其实我们刚刚眼影的画有画来这个位置，所以大家看我这边其实是很深邃的。然后我觉得鼻影的话，好像就不再需要带到那个位置了。我觉得不一定是仿妆才要这样画。如果你日常的时候觉得你的这边不够深邃，你的眼影其实可以再带过来一点点，然后也会有那种消肿的效果。我尽力了，真的没有办法那么挺哦，我真的没办法。然后用一点点打亮，稍微点一点点在这边就好了。然后鼻头也来一点，这样就好了。ZA 的这个我真的超级喜欢，而且我觉得很好用。
再来，我们来修个脸部。接下来腮红部分呢，我们要打在这个位置，然后一样要用我很推荐过超级多次的这个腮红。那这一颗是5号色，因为这个颜色就是很嫩。再来的话就是唇膏的部分，那其实大家应该看得出来，我已经有上一点唇膏了。然后我要用的是这一支是 Roman 的水光唇釉，这个色号是24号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颜色，就有点偏紫，但是又是带粉调的。嘴唇的部分其实有保留那种光泽的感觉，所以我们就不用把它光泽的感觉压掉。那妆容的部分呢，其实我们就到这边完成了，但是我们还差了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他脸上那个很时尚的，我不知道他贴的那是什么，但是我觉得那很像胶带，所以我就去文具行买了这种晶晶胶带，就银色这个亮亮的，然后我要来做一下手工，就是稍微把它裁得更细一点，然后贴到脸上。它的唇下这边其实也有贴，那大家就等我回来咯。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。我第一次拍仿妆影片就挑战了一个女神级的人物，希望大家还喜欢。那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一个喜欢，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可以来追踪我的 IG。那最后呢，就是还是要谢谢大家包容我这个很 man 的声音。然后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影片中发现，其实我讲话有一点辛苦，就是有点断断续续的，所以我觉得你们可能也听得很辛苦，因为就很喘。哇，这个我一直要把它吹出去了，我先撕掉。就是我讲话一直很喘，然后我很希望赶快恢复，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听得很辛苦。我会尽量就是多休息，然后让自己赶快恢复平常讲话的声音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贴这个很难有表情，拜拜。